好，现在所看到的是 RS 的曲轴，好，以送去了做一些强化的部分，连杆部分也做了很明显的加强，连杆的大聘，连杆的大聘针槽部分也做了加大，撇铃部分也完全做更新，很明显完全没有任何磨损，这都是全新的部品，曲轴也做了一些校正，让高速的时候可以更加顺畅。引擎也做了清洁，就像新的一样。各项零件也做了清洁，都是使用去脂油，一一的清洗。这些都是损坏的部分，垫片啦，还有甚至一些鸟仔，你会看到很明显都已经有超灰搭的问题了，都是机油当时没有注意到，机油干掉还继续起，都很明显的变色，这可不是热处理哦，也算是热处理啦，你看就是过热嘛，超灰搭，热处理过头了，明显都已经磨损，凸轮部分也一样，都有很明显的吃钩的问题，非常明显。人家说大部分说原厂曲轴加强啊之类的，什么叫加强？让你看一个很明显的比较，这是原厂的连杆，这已经挂了，里面已经有很明显的磨损，也都是超灰搭，整只都变得非常的黑，因为太过热了，都已经退缸了。这样你看，这边的粗度就很明显，比原厂的粗很明显。活塞端的部分更明显的，都完全的加厚，非常的明显。板径啊、板宽、连杆的板宽都强化了非常多，所以耐用度部分可以高出非常的多。